做艺人就会让生活状态不一样了。一行一行不一样吧，你舞台上就是要光鲜亮丽，你舞台上就是付出了努力之后，然后站在台上，然后那样去表演。那摩托车也是，就是我选择做就是做，就是做一行看一行。对自己喜欢的事情还挺用心，挺钻研的，对，就还挺执着的。小时候家里教育可能对我的方式就还挺。我喜欢做什么就让我去做这种，反正就是喜欢什么做什么那种。车手每个人都会有一些小的信仰吧。每下来一节都是在讨论哪里还能更快，哪里做得好，哪里做得不好。就不是像平时这种练习或者是平时在玩一样的感觉又不一样。真的是作为车手了，就是想的是车手的事儿，对。确实，所有东西成为职业了之后都没有那些乐趣。以前觉得摩托车很放松，但是现在一点都不放松。我不能只是停留在这儿，我要一直往前面看，往前面更进步。其实这一次来珠海比赛的话，比上次稍微没有那么紧张，没有那么多压力，因为珠海就是我算是比较熟吧，这个赛道是没有那么多掉头啊，没有那么多小弯，就是一般高速弯一点，都拿5档过的，对，所以还是自己也比较喜欢这种高速弯，所以说对于珠海这个赛道还是蛮有信心的，确实也很想赢，对，当然很想赢。我大师了，哎，是大师吧？对，大师3还是大师4了？这个没什么推销的，你喜欢就喜欢，不喜欢不喜欢。目前街上就一辆，而且街上那辆我就骑了，也不算骑了，我就一次都没骑了。就现在下了赛道之后就在街上骑，感觉老麻烦了，挺害怕的。对，就买了一款自己最喜欢的，停在哪放在哪，就是得有。滑板贴纸还好，就主要看版面吧。工作安排嘛，现在先比赛吧，对，然后会拍戏。对，我都不爱过生日了，就不爱过生日，然后就是也没有什么想要的礼物。